儿媳妇，听说你现在把生意越做越大了，员工就有上百人了，还买了一套价值千万的豪宅，这些年你一定赚了不少钱吧？你可真有本事啊！现在你们的日子好过了，妈替你们高兴。还行吧。你有什么事吗？我准备明天就去你家养老，跟你们一起生活，跟着你们一起享享福。如果你明天有空的话，就来车站接我，要是没空，就让你的司机来接我。你放心，就算你不亲自过来接我，我也不会生气的。婆婆，我劝你最好别来了，来了我也不会去接你的。我记得你说过，不管我变成什么样子，你都不会多看我一眼。现在你又怎么好意思过来享福呢？这栋别墅是我一个人花钱买的，跟你儿子无关，与你没有半毛钱关系。儿媳妇，瞧你这话说的，这些都是陈年旧事了，你还提他做什么？你现在虽然是个大老板了，但是你也不能瞧不起人。我儿子确实没你有本事，你们两个可是夫妻呀，你赚的钱也是我儿子的钱，怎么就没关系了呢？我没有瞧不起谁，我只是实话实说。这么多年，你儿子不求上进，也没有一点担当，我一个人既为人母又为人父，还要打理生意，你知道我这些年是怎么熬过来的吗？这其中的辛酸只有我自己知道，你们不帮我就算了，还落井下石。我告诉你，这房子都是我自己赚的钱买的，他的工资都给了你，我是不会让你来我家住的。如果你非要来我家住，那我就和你儿子离婚。你也太不像话了吧，我只是想去你家住一段时间，为了这点小事你还想跟我儿子离婚，你也太小题大做了吧。对，你要是敢来，我就敢这么做，不信你就试试。没想到你对我会有这么大的意见，别忘了我可是你的婆婆，就算有什么不对你也不该记仇啊。我现在年纪大了，你作为儿媳妇有义务给我赡养晚年，别以为你现在这么点钱就可以看不起我儿子了。咋了？难不成你还想找个年轻漂亮的小伙子？婆婆，你也是半截身子入土的人了，这种话你都说得出口，哪有婆婆这样说自己的儿媳妇？我要是想找，当初就不会原谅她了。你放心，只要你儿子对得起我，我也不会离开他的，毕竟他也是孩子的父亲。所以我在这里劝你一句，如果你想要你儿子过得好，就不要来我这里了，以免影响我们夫妻之间的感情。你也知道他是孩子的父亲啊，既然他是这个家的一员，那你们的任何东西都是夫妻共同所有，即便房子是你买的，那也应该有我儿子的一份。我儿子的家在哪我就去哪，我去儿子家养老也是理所当然，你反对也没用。是吗？看来这么多年你一点都没变，还是这么不讲理，自以为是。这房子是我买的，你儿子没出一分钱，当初买房的时候我跟你儿子也签了协议，是有法律效应的，所以说这房子是属于我个人的，跟你儿子没有半毛钱关系。我当然有权利拒绝你来我家住。我才不管这房子是谁的，我只知道你和我儿子是夫妻，你们都有义务给我养老。你自己说说，你都几年没回家了，每次都是我儿子一个人回来，你就是这样当儿媳妇的吗？你如此不孝，难道就不怕别人戳你的脊梁骨吗？我有什么好怕的？当初可是你把我们娘俩赶走的，还说以后都不准我进你家的门，我也做到了，我发过誓，这辈子都不会再踏进你家门半步。如今你也休想进我家的门。你这个女人怎么这么狠心啊？我只有这么一个儿子，晚年你们都不给我养老，那谁来给我养老呢？我虽然恨你，但也没有阻止你儿子给你养老，你儿子的工资不是都交给你了吗？那不叫养老吗？如果你老了不能动了，你儿子自然会回去照顾你的，我做儿媳妇的没有义务给你养老，你别拿道德绑架我，也别在这里倚老卖老。当初你不让我们娘俩进门，现在我也不让你进门，这不是很公平吗？你说不让我进门我就进不去了吗？我还就不信了，这次我非去不可，就算你不给我开门，我儿子也会给我开门的。你不就是赚了几个臭钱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就算你再有本事，家里也是男人说了算，你终归只是个娘们。随你的便，只要你儿子敢给你开门，我就敢跟他离婚。你以为我这是在吓唬你，还会任由你欺负吗？我告诉你，只要你敢来，我就让你带着你儿子一起滚，不信你就试试。小敏说完就直接挂了电话，婆婆又给儿子打电话，把事情添油加醋跟儿子说了一遍，儿子只好去找老婆求情了。老婆，你就别受我妈的气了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让她过来住吧。我妈现在的身体不是很好，我做儿子的怎么能不管她呢？王强，你妈当初是怎么对我的，你不记得了吗？我嫁给你的时候，你妈看我怀孕了，一分彩礼也不肯出，还狮子大开口要我陪嫁一大堆东西，我爸妈没办法，就给我陪嫁了一套房和一个店铺。后来我生了女儿，你妈就开始对我横挑鼻子竖挑眼的，处处针对我刁难我。后来由于我的失误，我被骗了一大笔钱，没办法继续营业，还欠了银行一大笔钱。那时候我想找你妈借点钱还债，可是她说什么也不肯帮我。
我只有把房子卖了，才把欠别人的钱还上。就这样，我成了一个穷光蛋。当我带着女儿回家的时候，你妈就坐在门口的凳子上，指着鼻子骂我，还不让我们进去。她说没钱你信吗？可她就是不肯帮我，不让我们娘俩进门，还让你跟我离婚。每次想起这些，我就恨得牙痒痒。老婆，我知道我妈是做的有点过分了，她以为你欠了很多钱，怕你连累到我，也有可能她确实是没钱，所以她才会这么做的。我们结婚的时候，她1分钱都没出，还把我娘家陪嫁给我的20万都拿走了，你的工资也都给了她，她身上少说也有几十万，你妈就是不愿意借给我。在她的心里，我终究只是个外人，她都把我当外人了，那我为什么还要让她过来住呢？老婆，我知道我妈对你很不好，但她毕竟是我妈，她做的一切也都是为了我好。虽然我还有2个姐姐，家里就我这么一个儿子，我是必须要给她养老的。麻烦你搞清楚，我没有阻止你去给她养老，我只是不让她住在我家里。当初我们可是约定好了，在大是大非上全部 AA 制，房子是我出钱买的，我有权利自己做主。你完全可以带着她去外面租房子住，你的工资都给她，我也不拦着你。等她老了不能动的时候，你可以回老家照顾她，还有逢年过节的时候，你也没少回去，难道这还不够吗？这不叫养老，不叫尽孝吗？她生养了你，你自己尽孝就行了。我没受过她任何的恩惠，没吃她一顿饭，为什么要我去孝顺呢？老婆，外面租房子也不便宜啊，咱们家里不是有很多房间吗？多她一个老人也不会占地方的。如果我带我妈出去租房子住，要是被让村里人知道了，那肯定会笑话我妈的，到时候我妈岂不是很没面子啊？她现在也知道怕人笑话了，当初她坐在门口赶我走的时候，为什么就不怕别人嘲笑呢？当时这么多人围观，对我指指点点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，我这辈子就没这么丢人过。那时候有谁心疼我，有谁能理解我内心的痛苦？而你作为我的老公，有站出来替我说一句公道话吗？你知道当时我对你有多失望吗？要不是后来你跪着求我，说什么也不肯离婚，今天你还会站在这里吗？当时你口口声声向我保证，以后你家里的一切都与我无关，以后也不会为难我做任何事，怎么现在你又要改变主意了？如果你做不到对我的承诺，那我们还是离婚吧。老婆，你在说什么呢？为了这点小事有必要说离婚吗？你当了老板，难道连这点度量都没有了？谁年轻的时候没有犯过错？我们做晚辈的要学会理解和包容，哪能记一辈子的仇呢？我不在乎别人会怎么说我，但我就是这样，谁对我好，我就会加倍对他好，谁对我不好，我也会双倍奉还。你妈看我住大别墅了，就舔着个脸想过来享福，哪有这么好的事？这些年我受了多少委屈，流了多少汗，别人不知道，难道你也不知道吗？我好不容易走到今天，为什么要让一个伤害我的人享受我的劳动成果呢？王强，你也别怪我狠心，你试想一下，如果换作是你，你会愿意吗？那你让我怎么办？我家在中间很难做人啊，当初我妈逼着的咱们离婚，我没听她的，直接跑过来找你，我已经让她失望过一次了。如果我再不给她养老，那我这个做儿子的也太不称职了。小敏，你就同意让我妈过来住吧，等她来了，我让她尽量避开你，行吗？我再说一遍，我没有阻止你给她养老，你们爱住哪住哪，我也管不着，只要别住在我家里就行了。同在一个屋檐下，抬头不见低头见，你说避开就能避得开吗？反正你今天说什么，我就是不同意。有句话你妈说的没错，儿媳妇就是个外人，只要这么想，关系就比较好处理了。你过你的生活，我过我的生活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为什么非要挤在一起呢？这样只会让彼此尴尬。婆媳关系本来就是个说不清道不明的难题，但是我坚信，只要你放下心中的芥蒂，真心去接受我妈，你会发现其实也没那么难相处的。这次你就听我的行不行？不行，我也不想在这里跟你吵。我最后说一遍，不准你妈过来，你要是敢带她过来，咱们立刻就去离婚，然后你自己净身出户，就这么简单。你也知道我的脾气，我是不会改变我的立场的。你怎么这么固执呢？那就让大家伙来评评理，如果有人支持你，那我就带着我妈去外面租房子，如果没有，那你就得接受现实，不仅要亲自去接我妈过来，还要给她赔礼道歉，你挣的钱也要交给我妈保管。行，我相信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咱们走着瞧，你就准备收拾东西走人吧。丈母娘，鸿雁回娘家都半个月了，不打算回来吗？电话也不接，微信也不回，她到底怎么想的？这日子到底还过不过？大明啊，我女儿这次回来跟我谈了很多，通过她的话，我觉得她在你家过得并不开心，你也并不喜欢她。既然如此，你们还是不要互相耽误了，早点离婚算了吧。丈母娘，你瞎说什么呀？我怎么可能不喜欢鸿雁呢？我跟鸿雁从学校里就认识了，一直到结婚，已经8年了。我要是不喜欢她，怎么可能陪她这么久呢？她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你怎么突然劝我们离婚呢？鸿雁跟我说，在你们家都是你妈来管钱，有这回事吗？是啊，我们家的财政大权一直是我妈来管的，这都好多年了。怎么了？
他是因为这件事跟我闹别扭吗？大明啊，你们家的财政大权谁来管？我无权插手。但是我女儿现在怀孕5个月，没办法上班，也没有收入，你每个月一点钱也不给她，她要用钱的时候怎么办呢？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？我怎么没有给她钱？我每个月月初不是都给她300块钱吗？她一个孕妇又不上班，天天待在家里不出门，能花多少钱？300块就已经够了。300块钱，现在这个年头，300块钱够干嘛的？你一个月抽烟都不止200块钱了，你把钱都交给你妈，你眼里还有鸿雁这个老婆吗？你有考虑过她的感受吗？你管的也太宽了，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鸿雁现在嫁到我家，就是我家的人了，这些事情你不该管，也轮不到你管，你还是让她抓紧时间回家，老是待在娘家算个什么事儿？她这次回来跟我说了这些事儿，我心里也很难受，这次我是无论如何不会让她随便回去的。以前我不管，是因为我觉得我一个丈母娘插手你们小夫妻的事情不太好，怕影响你们的感情。这次鸿雁回来，我听她说了在你家的遭遇，我觉得再在你家待下去，她肯定会疯掉。我跟你说，这事儿我必须管，我不可能让我女儿再去你家受欺负。妈，我家没人欺负她，不就是钱的事情吗？这么点小事让你说的这么严重。这样吧，这次她回去了，我把她的零花钱翻倍，每个月给她600可以了吧？再说了，我妈也是为了我们好啊，她担心我们年纪轻不知道存钱，以前没结婚还好，攒不到钱也没事，现在鸿雁都怀孕了，必须得为孩子考虑，所以我妈才主动要求帮我们存钱。我妈就我一个儿子，这钱放在哪里都不是一样吗？将来不都是我的吗？如果真的是需要急用钱的时候，我妈会给我们的。大明啊，你跟鸿雁已经结婚2年多了，你今年也28岁了，你的钱还让你妈管着，你说出去不会让别人笑话吗？没结婚以前让谁管钱是你的自由，现在结了婚，你们组成了家庭，就应该搭伙把日子过好，自己过自己的日子。你妈不应该插手你们的事情，更何况是关系到钱，你妈就更不应该管了。用钱找你妈拿，那是你小时候做的事情，现在你都28了，用钱还找你妈拿？难道等到将来70、80岁了，你用钱还要找你妈拿钱吗？你们要学着自己管理钱财，你说对吗？话是这么说，但是我妈也是为了我们好啊。我妈这个人爱操心，要是不让她管钱，她就天天担心我们乱花钱，还不如把钱直接交给她保管，这样既能让她安心，又能监督我们不乱花钱，还能让她感觉到我们孝顺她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大明啊，你孝顺你妈当然没错，但是你也不能不考虑鸿雁的感受啊。她以前没怀孕，可以上班自己挣钱自己花，也不用求着谁，但是现在怀了孕没法上班，没有了经济来源，就只能靠你了。你是她唯一的依靠，你不向着她，一个月只给她300块钱，买点营养品都不够，还要做产检，各种开销，你说她从哪里弄钱？她买营养品、做产检，这些都可以找我妈拿钱，她只要张口，我妈都会给的呀。要是你妈给她钱，我也不会说什么了。我女儿虽然现在也管你妈叫妈，要钱1次2次无所谓，次数多了，她怎么好意思开口呢？毕竟跟人要钱的滋味是真的不好受啊。每次要钱，你妈总要问长问短，说买营养品也没必要，做产检也没必要，还说以前她怀着你的时候什么都不管，现在也把你养这么大了，要是哪次要钱的时候恰好赶上你妈心情不好，还会骂她矫情，不挣钱只知道花钱。你要知道，鸿雁在我们家我从来没有这样说过她，现在嫁到你们家，凭什么就要受这样的委屈？她还觉得委屈？我妈可跟我说了，我去上班不在家的时候，她老是故意惹我妈生气，故意跟我妈吵架，我看我妈才是受委屈的那个。是吗？那你跟我说说，你妈都是怎么跟你说的？鸿雁又是怎么惹她生气的？我听我妈说，她在家天天晚上不睡觉，白天不起床，不是睡觉就是吃东西，活都不干，饭做好了端到床边也不吃，说她几句，她还给我妈脸色看，眼里一点也没有这个婆婆。我妈看着她怀了孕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懒得跟她计较，她却一次次变本加厉，一次次挑战我妈的底线。我每次回家，我妈都一肚子委屈找我说，你说她就不能体谅体谅我妈的不容易吗？非要这样气我妈吗？可是这跟我在鸿雁那里听到的完全不是一个版本。她说她嫁到你家以后，在家什么都要干，白天上班累了一天，晚上回家还得给你们做饭，你们吃完饭她还得刷碗，还要拖地洗衣服，打扫卫生，难道她在骗我吗？这些都是她怀孕之前干的，自从她怀了孕，我妈心疼她大着肚子干活不方便，也没让她再干那么多的家务了。现在我家的衣服都是我妈在洗，其余的才让她干。洗衣服有洗衣机，她就把衣服丢进洗衣机，也算是洗衣服吗？你妈现在还没7老80呢，就天天想着让儿媳妇伺候她了，年纪轻轻就想着享清福。
红艳既然嫁到我家，作为儿媳妇伺候我妈是应该的。我妈这么多年把我养大也不容易，伺候她怎么了？要不是红艳在家天天跟我妈对着干，我妈也不会说要替我们管钱。谁都知道在家有钱就有话语权，只要钱在我妈手上，红艳就得乖乖的听我妈的话，再也不敢跟我妈唱反调了。哼，大明，你终于说出了你们的真实目的了。难怪我女儿说在家要不到钱，你妈就是想通过钱来控制红艳。只要红艳手上没钱，找她要钱的时候就得乖乖的听她的话，不然就不给她钱。你们可真是好算计，这种办法也能想得出来，真让我大开眼界啊！我妈可没这样想，她只是想让子女孝顺一点，多听她的话，让红艳不要老是惹她生气。她年纪也大了，要天天保持好心情才能健康长寿。是红艳故意惹她生气的吗？明明是你妈做的不对，红艳还不能说上几句了吗？难道事事都要顺着你妈的做法才是对的吗？做错了不能说，自己憋在心里才行吗？明明是你妈太霸道，自己要求太无理，还怪儿媳妇不尊重她。可是我觉得我妈没做错，做儿女的不就应该孝顺父母吗？即便是我妈真的有时候做错了什么事，都是一些日常琐事，没必要上纲上线发生大的争执。我们做儿女的，什么事情都顺着她就好了嘛，即便是受点委屈能怎么样？又不会掉块肉，毕竟孝顺父母最重要啊。你还讲不讲道理？孝顺你妈，你自己去孝顺就行了，没有必要拉着我们家红艳一起孝顺。她在我们家是小公主，十指不沾阳春水，到了你家就变成了你家的保姆。她现在是洗衣做饭操持家务样样都干，你还不知足，还觉得她做的不够好。你要是真的事事都听你妈的，都要顺着你妈，做一个妈宝男，那我觉得你们真的不适合继续在一起过日子了，你们还是早点离婚算了。她嫁到我们家不就得干这些活吗？她不干谁来干？我们家花了那么多的彩礼，是想娶个公主回来伺候着吗？我耐着性子跟你说了这么多，好话说尽，你却冥顽不灵，真是茅坑里的石头，又臭又硬。她现在嫁到我们家，那就生是我们家的人，死是我们家的鬼，跟你们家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你别嫌吃萝卜淡操心。再说红艳现在这样子，怀孕4个多月了，你觉得她现在跟我离了婚，还能找到下家吗？除了我，没人会要她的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她今天到底回来不回来？要是回来的话，这件事情我就当没有发生过，要是不回来，以后永远也别再回来了。今天下午4点之前，要是我看不到他回家，这个家门以后他别想踏进来一步。不用等到下午了，我现在就告诉你，我女儿以后再也不会回你家去了。你刚才说的话她一字不落都在听着，我的决定也是她的决定。明天你们等民政局开门就去把离婚办了吧。我当初真是瞎了眼，怎么就让你当了我的女婿？我宁愿她不结婚，也不想让你这样的人耽误了她。你这样的人根本就配不上我女儿。现在说这些还有用吗？你别忘了，她肚子里还怀着我的孩子，真要是跟我离了婚，她难道要当个单亲妈妈吗？你们就不怕丢你的脸吗？哪怕再丢脸，我也不会让我女儿跟你继续过下去了。毕竟她是我的女儿，她的幸福比我的脸面重要得多。人家都说男怕入错行，女怕嫁错郎，现在她已经错了1次了，我绝对不允许她再错第2次。你们的感情就到此为止吧，明天就去离婚。大家觉得母亲的做法对红艳来说合适吗？你们觉得红艳的母亲应该怎么做？